广东话我哋日日都讲啊，但系有一种广东话咧系越嚟越少人讲噶啦，就系广东话嘅俗语同埋歇后语啊。呢啲俗语虽然讲唔出啲咩大道理啊，但系就非常之有亲切感同埋幽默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讲五个广东话嘅俗语。在看片之前来一个广告先。2025年累积香港故事日历正式有得卖了。365日就有365个和香港相关的历史故事，由香港开埠沦陷到爆发股灾的政经大事，去到香港制造全世界最大的月饼，这些这样的文化小事。每日一篇，帮你累积对香港的认识。现售价248元，如果想买的话就在资讯栏的链接填 form 啦。唔使问阿贵，当我哋讲一啲大家都知嘅事嘅时候咧，我哋都会讲唔使问阿贵嘅。例如有人问阿 LEGO 最中意边一队足球队咧，唔使问阿贵啊，一定系中国队啦，系咪啊？咁但系点解系问阿贵，唔系问阿明啊、阿强啊或者阿花咧？咁原来因为阿贵咧系真有其人啊，仲有两个讲法嘅。第一个讲法系呢一个阿贵咧系叫做阿捷剔柏贵，柏贵系一个蒙古人。是清政府的广东巡抚，不过他的人就废废地融融碌碌咁，呢单嘢又唔系佢跟开，嗰单嘢佢又唔知道，所以佢啲手下咧宁愿直接跨过佢，同两广总督叶明琛去报告。直到去到1858年英法联军之役，广州就被英法联军攻陷了，叶明琛更加是被俘虏了。咁柏贵去咗边咧？佢就笠水出咗城。之后冇几耐，英法联军就揾咗佢翻嚟，就同佢讲话：我哋一齐共治呢个广州城啦。咁但系由于柏贵本身就废废地啦，广州人对佢嘅印象咧本身就唔好啊。加上佢做傀儡同英法联军共治广州，大家都认为佢系一个冇实权嘅人啊，所以大家都话唔使问阿贵啦。第二个阿贵咧系叫做李世贵，佢都系清朝光绪年间嘅广东人。他的职位是五司门千总，但后来他贿赂就成为了这个广州东城的参将，维持着大东门一带的治安。咁由于李世贵成日用佢嘅职权去压榨啲商人，真係贪咗好多钱啦，而且亦都勾结咗唔少嘅黑社会，操纵咗广州东堤一带嘅娼妓业同埋娱乐事业。几年之后啊，朝廷终于发现到呢一个贪官，就将佢抄咗家。广州人为了振兴就作了一首歌仔叫做问阿贵，第一句就是不用问阿贵了，阿贵现在实在太凄惨，两个阿贵的下场都不是几好，不知道你又信哪一个讲法呢？不如在 comment 告诉我们吧。新泽西食水深，香港有不少人是卖淘宝货再转个头翻几番卖出去，我们就会说这些人食水深，但是以前的人还会加新泽西在前面，这个新泽西并不是那一个地方，这一首贱男小学的常识书都有教，香港地理位置优越，水深广阔啊，所以是吸引了不少的美军舰只来停泊的。在韩战的高峰时期，每两三日就有一艘新的美军战舰来到香港维修和补给。美国的太平洋舰队司令雷德福就和港督郭亮雄达成了一个协议，香港是可以容许不多过1000个美国水手上岸消遣。咁呢啲美国水手咧，系会获得一本旅游指南，提示佢哋喺香港要做嘅注意事项，例如唔可以随便打搅一啲新界村民啦，唔可以入鸦片烟馆啦，亦都应该避免去帮衬一啲亲中嘅商人。而美军咧，亦都会组织巡逻队，防止其他美军绅士。1953年，新泽西号咧就嚟到香港。这一艘爱荷华级战舰排水量是高达57000吨，配备了三联装16寸大炮，是有效地提供远距离的火炮支援。新泽西号曾经打过二战，但是因为成本效益问题在战后退役，韩战爆发之后又迫使他再重新回到战场。1953年他就由第七舰队司令卡拉克带到来到香港，当时去看巨型炮舰是香港市民重要的消遣。但正当市民在维港等紧新泽西号嚟嘅时候，发现新泽西号由于食水太深啊，通过鲤鱼门海峡系有风险，咁所以只可以泊喺将军澳对开嘅海面，令到市民非常不满，因为当时嘅将军澳咧系非常之偏僻啊，唔同我哋而家系可以搭地铁入去，咁所以香港市民就留低咗新泽西食水深呢一个印象。
咁油麻地小轮公司呢就听到市民嘅诉求，嗱嗱声开咗一条由中环去到将军澳嘅临时航线，收费1蚊，等市民呢可以围住新泽西号游览一下。结果呢条航线嘅反应系非常之热烈啦，排队搭船嘅人由中环排到去上环，小轮公司呢亦都由每日3班加到10几班，接载咗数以10万计嘅市民去睇呢一个新泽西号。嗰次新泽西号喺香港停留咗7日。之后就去了台湾了。后来新泽西号在1983、86和89年都再次来香港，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博物馆。海军斗水兵，海军斗水兵就是说对战双方都是这么废，例如现在的英超可能是狼队对修咸顿，就是海军对水兵。而海军斗水兵这个俗语呢是真的由足球演变而来的，因为香港的足球呢其实就是由英军传入来的，那海军就是主要的一员。而海军就会用舰隻的形式去组队，所以舰隻和舰隻之间的比赛是非常之常见。香港的第一届银牌比赛冠军就是山多伦豪，但是为什么海军足球队是特别废呢？因为如果是陆军的话，可能他俗语就会变成什么陆军打炮兵这样的嘛。答案就是关军种的问题。因为香港的海军并不是长期驻守在这里的，他们是会因应远东的局势而经常调动。咁经常调动就即系冇得练波啦，冇得练波啊真系渣啲啦。另一方面，有啲舰队报咗名之后，突然接到任务，咁所以喺季中踢到一半咧就要离开，咁自然积分榜嘅形势咧就唔会太好睇嘅。去到战后，海军足球队已经比较少出现啦，但系鱼腩队咧就几时都有，海军斗水兵嘅情况咧就永远都会存在。电灯柱挂老鼠上。唔知大家有冇听过最闻身高差呢？讲緊嘅呢就係男仔同女仔嘅身高差距，如果大概係14cm 呢，咁啊听讲係最完美啦。咁但係唔係下下都搵到争 14cm 嘅另一半㗎嘛。有啲时候如果一个高嘅男仔配一个细粒嘅女仔啊，以前嘅人就会话佢哋係电灯柱挂老鼠上。1894年上环太平山街爆发咗严重嘅鼠疫，短短4个月内就已经夺去咗超过2500人嘅性命。事后香港政府为咗唔想再有鼠疫爆发，所以就开始喺电灯柱上面挂上呢一啲老鼠箱。喺箱入面就放咗一啲消毒药水，鼓励市民捉咗一啲死老鼠之后就将佢放入箱入。曾经试过每捕获一只死老鼠，市民就可以获得5仙的奖励。但是之后就有人在中国直接买老鼠下来去换这些奖励，所以就取消了这个制度。而市政局就负责去清理这些老鼠箱，他们会将这些老鼠运送到去细菌学检验所那里检验下有没有鼠疫。例如1907年就检验了19000只死老鼠，其中23只是验出了有鼠疫。由于老鼠收集员是会帮每一只死老鼠编一个 number， 当细菌检验所发现到有鼠疫之后，他们就很容易去这个区域进行全面的清理和调查。直至去到1975年，香港鼠疫的问题已经不是那么严重，市政局就决定取消老鼠箱。老鼠箱在公众的视野慢慢消失，所以在近这20年左右都比较少听到有人说电灯柱挂老鼠箱去形容一些高低配的情侣。陆荣廷睇相。之前嗰几个俗语啦，都仲有少少人讲嘅，而呢一个咧就真系几乎失传啦。陆荣廷系一个广西旧桂系嘅军阀，喺粤桂战争里面咧，曾经一度控制过广东。就喺陆荣廷担任两广巡阅使嘅时候咧，有一日佢就突然之间想揾个上士同自己睇相。但是他又好驚俾个上司睇得出自己系达官贵人，所以他就颁咗一套穷人嘅烂衫烂裤，去到广州惠外街城隍庙搵一个叫做大沙煲嘅上司。但系大沙煲就好醒目，认得出佢系陆荣廷，所以就特登讲啊，原本就好眉好貌系一个富贵相嚟噶，不过你特登着到成个穷人咁嘅样啊，就真系唔衰攞嚟衰啦。喺冇几耐，1921年，陆荣廷就俾孙中山同埋陈炯明打败咗，被逼退出广东。呢件事一传十，十传八，就成为咗广州街坊嘅趣闻。自此就有一句叫做陆荣廷睇相唔衰攞嚟衰。陆荣廷本人同香港嘅关系唔算太多，但系佢其中一个部下叫做沈鸿英，亦都系旧桂系军阀嘅其中一员。
在1925年战败了之后就流浪到香港，而且亦都在元朗建立了逢吉乡，寓意逢凶化吉的意思。咁今日嘅故事咧就嚟到呢一度啦。要保育广东话嘅俗语或者一啲歇后语咧，最简单嘅方法就系讲多一啲啦。如果中意睇我哋片嘅话咧，就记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仲要揿埋个钟仔啊！好啦，我哋下一条片再见啦，拜拜。